民用口罩国标今年即将出台，这意味着很多不合格的口罩产品将面临被迫退出市场。但也不乏有些不良厂商继续把不合格口罩产品销售给不懂得辨别产品性能的顾客。新国标对口罩防护效率、透气性能、使用原材料的有害成分以及其他小细节有明确的规定。国标不再依据口罩滤材的过滤效率为口罩的防护效率，而是依据口罩戴到脸上实际防护数据作为防护效率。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口罩防护效率的小实验。首先我们介绍一下被检测口罩产品。这一款是烟台汉衣服饰有限公司研发生产的大立体防霾口罩。这一款是市面的普通防霾口罩。这是雾霾检测仪，可以测出空气的颗粒物的浓度。这是人脸模型，鼻子、嘴巴是通气的。这是吸气装置，它是用透明的材质做成，可以清楚看到内部结构与变化。看，这是吸排液轮。它可以把空气经过口罩吸入装置内并排出。这是吸气装置气动开关。现在我们开始做实验，把烟台汉衣服饰有限公司的大立体防霾口罩戴到人脸模型上。仔细调整好口罩鼻夹，使其适合模型的鼻梁，不能产生过大缝隙。把口罩边缘调整好，增加口罩与脸部的密合度。打开人脸模型与吸气装置的接口，放入空气检测仪，看看空气经过口罩时发生的变化。打开吸气装置开关。看，检测仪数值在逐渐下降，说明口罩过滤起作用了。吸气装置的功率不大，要稍等一回才能看到空气经过口罩过滤的最低数值是多少。现在已经到10.9了，看看能不能再降低些。好了，最低数值到4.5。关闭吸气装置开关，取出空气检测仪。把市面上普通的防霾口罩戴到人脸模型上。把口罩边缘调整好，增加口罩与脸部的密合度。打开人脸模型与吸气装置的接口，放入空气检测仪。不对，忘记看数值了。空气检测仪的数值是100。再把空气检测仪放入，看看空气经过口罩时发生的变化。打开吸气装置开关。检测仪数值也在逐渐下降，口罩也产生了过滤效果。现在明显可以看出，没有先前烟台汉衣服饰有限公司的防雾霾口罩数值变化快。
到52.9了，究竟能到多少，我们还要稍等一回。数值不下降了，最低数值到45.5。关闭吸气装置开关，取出空气检测仪。现在空气检测仪的数值是102，两款口罩的检测已结束。现在我们来看看两款口罩过滤效果的差别。经过烟台汉医服饰有限公司的防霾口罩过滤后，空气最低数值是4.5，外部空气指数是100。经过市面上普通防霾口罩过滤后的空气最低指数是45.4，外部空气指数是102。下面我们计算一下两款口罩的防护效果。烟台汉医服饰有限公司的防霾口罩是100减4.5等于95.5， 95.5除以100等于95.5%。烟台汉医服饰有限公司的防霾口罩防护效果是95.5%。市面上普通防霾口罩是102减45.4等于56.5， 56.5除以102等于55.4%。市面上普通防霾口罩的防护效果是55.4%。两款口罩的防护效果差距很多，我们把受检的两款口罩打开看看造成这么大差距的原因。这是烟台汉医服饰有限公司的口罩。这一款是市面的普通口罩。把烟台汉医服饰有限公司的口罩与滤片对比一下。滤片与口罩完全吻合，没有多余的空隙。市面普通的就不一样了，左右两侧差距很大，上面、下面也有很大的面积，这样就造成了口罩严重泄漏，防护效果不好也是理所当然的。综上分析得出以下结论：防雾霾口罩与滤片不吻合的防护效果就不好，不吻合程度越大效果越不好，反之吻合程度越高防护效果越好。本次实验仅供参考，希望在以后的购买口罩产品中能有所帮助，不要被不良厂商欺骗。